エビも最高だし。形形色色的孤独的美食家新一集上线了。五叔今天的目的地是东京都荒川区的町屋，好久没这么早见工作了。幸好五叔昨晚早早就休息了，因此他今天早上精神挺好，工作也进行得很顺利。五叔走到河边，深吸了一口清新空气。老实讲，最近忙得不可开交，几乎忘了这种闲适的感觉。从岸边拾起一枚小石子，尝试着打水漂，虽用了职业棒球手的姿势，但只跳了2下。路过的中餐馆老板看见了，也不甘落后，走到河边试了试，结果只溅起一个水花。2位中年男士的较量就这样开始了。五叔再捡起一块石头，结果又是一个水花，于是默默地走了，好像平时也不太锻炼，2下子就觉得肩膀痛。但隔壁的中餐馆老板没放弃，他抓了一把石头，但这招式看起来不太行，因此一直成绩不佳。最糟的是浪费了时间。为了快点开店迎客，他拼命骑自行车，意外在店前碰到了五叔。他对这家中式餐厅挺感兴趣，店名招牌都很普通，但放在现代反倒显得新颖。五叔做决定，中午就在这儿吃了。店里的墙壁泛黄，看着似乎开了好些年。五叔又到了选菜最犹豫的时候了，他瞅着菜单，努力想挑啥好。粽子在套餐中看起来挺不错，要是选中餐的话，不点个炒饭或8宝菜似乎说不通。麻婆豆腐和麻婆茄子最稳妥，这俩肯定不会错。再向下翻翻看，肉和海鲜还有饺子的选项也挺多。这时五叔又把目光投向了墙上的菜单。五叔对海鲜春卷和牡蛎料理也挺感兴趣的，每张桌子上都有专配的花椒盐宫海鲜春卷使用。海鲜春卷肯定是这家的特色菜了。五叔已经摸清了这家店的特色，给我来份海鲜春卷和虾仁炒饭。我明白了，店里空间有限，所以能够听到厨房里炒菜的声音，锅铲和铁锅撞击发出的节奏很和谐，声音也在慢慢变化。炒饭慢慢变金黄，宛如炒饭在跳华尔兹。春卷裹好后下油锅炸，表皮金黄酥脆就能出锅。海鲜春卷切成2半成盘，切口处能看到虾和扇贝紧密相依，蘸点花椒盐，咬一口感觉脆爽，海鲜的鲜甜味直冲味蕾，味道与花椒真是绝配。试试这个外观诱人的虾仁炒饭，每一只虾都大又 Q 弹，米粒分明，真的是天天都想吃的炒饭。老板偷偷从厨房探出头来，看到五叔吃的满足，笑了。搭配的鸡蛋汤口感柔和，这汤真传递了店主的真诚。一口汤配一口饭，简直让五叔难以自拔。喝完那碗汤后，五叔就格外关注这家店的面条口味，于是按照心情再点了鸡肉面，但特意只要了半份，然后在胡椒盐里加了白醋和黄芥末，搅拌匀后拿春卷蘸着吃，味道又不一样了。小姐姐刚端上鸡肉面，五叔刚又多点了个粽子，看着像是今天要大吃碳水了。鸡肉面条全都吸满了高汤味，海鲜吃完接着来肉。五叔觉得自己的胃越来越健康了。再喝口汤，味道跟刚才的鸡蛋汤一样温和，不过味道却截然不同。喝得越多越觉得深感点粽子真是明智之举。粽子和蒸笼一起端上桌，不过是用荷叶而非粽叶包裹，糯米吸饱了荷叶的清香，搭配鸡肉面一起食用，香气在嘴里层层叠叠涌出。一边想一口气吃光，一边又舍不得吃完。感谢招待。五叔结账时，老板还主动给他一张集章卡，希望五叔下次还能来，下次我们俩可以一起去河边比赛打水漂。五叔觉得这家店的菜还想再吃，那就多练习打水漂技术再来。孤独的美食家第2集终于播出了。上次尝试了海鲜春卷和粽子这些中式美食，五叔出门后突然有了工作安排，于是在街上拦了辆出租车，吃饱后没想到就困了，结果一上车就睡了一大觉，最后把手机落在了出租车上。等下一个乘客进来时，出租车司机毛利真一郎才注意到这个遗失的手机。他为了多赚钱，从早忙到晚上，晚上宰了一对男女。他们可能因为饮酒加上女士喷了太多香水，身上的气味实在是刺鼻。等女士一下车，男士马上开始狂喷香水。毛利觉得味道就像厕所用的空气清新剂。由于客人的刺鼻味道和长时间开车导致的疲劳，毛利打算夜班后去常去的食堂吃早饭再回家。肚子开始叫了。这家食堂位于东京足立区，食物都已经准备好，摆在吧台上，想吃啥自己放托盘里。小菜、鸡蛋、鱼肉、炸鸡、香肠，样样齐全。毛利选了米饭，他还加了几片萝卜泡菜，又加了肉末豆腐、炸肉饼和洋七菜。熬夜工作后，这样暖心的早餐简直完美。豆腐滑嫩配肉香，让人胃口大开。炸肉饼外酥里嫩，虽然油炸，但早餐吃起来不觉油腻。再加点酱汁试试，这样的组合绝配了。至于洋七菜小菜，小时候不爱，现在却很对味，不知何时开始爱上这个味道了。
另一方面，五叔为了工作通宵达旦，天亮时才意识到手机不见了。幸亏他之前留下了的士发票，这才能找到出租车公司领回手机。接着也恰好走进了这家饭馆。很明显，五叔特别喜欢这种食堂，因为这种接地气的小店。现在不多了，是选烤鱼还是选青花鱼呢？要不再来份小麻婆豆腐？炒菜的选项似乎格外丰富。看其他人迅速决定了自己的餐点，五叔觉得自己更犹豫了。吧台的菜色越堆越多，五叔再次回头看了看别人的餐盘，最后做出了决定。他点了份普通的米饭，搭配了味增青花鱼、调味茄子和纳豆，还额外点了份卤内脏。五叔先品尝了味增青花鱼，酱汁微甜带点辣，特别下饭。总的来说味道不错。虽然卤内脏在小店随处可见，但早餐能吃到还真不多，尤其是撒了那么多葱花，再撒点七味粉，味道更佳。配上香甜米饭，美味极了。而毛利的早饭快吃完了，剩饭都倒进肉末豆腐碗里，撒上些七味粉，混在一起的味道。五叔也把米饭掺进了卤内脏，汤泡饭确实是绝配。世上有谁不爱汤泡饭呢？出乎意料，毛利又端来了一小碗饭，搭配火腿和煎蛋。原来他昨晚没来得及吃饭，所以刚才补吃晚餐，现在是吃早饭的时间了。最后把一切堆在米饭上，淋上酱油，做成火腿蛋盖饭。不假思索，呼噜呼噜的狼吞虎咽。辛苦一夜，这一刻终于有了慰藉。五叔此刻正吃着味增茄子，虽然和之前的味增青花鱼有点相似，但这味道真是棒极了。黏糊糊的纳豆搅拌后铺在米饭上，吃起来同样会发出呼噜声。五叔现在特别后悔，主因是没点个超大碗米饭，早上能吃到这么多菜。他真心希望这食堂长久营业。这顿饭花了1320日元，确实非常值得。形形色色的孤独的美食家第3集刚更新。之前五叔和出租车司机毛利大叔在食堂共享了一顿丰盛的早餐，不料毛利大叔当晚就遭遇追尾，紧急送医治疗。 CT 后他老实躺着，一度担心检查出了问题，幸好高原护士长确定他没事，这才让他安心。忙碌一夜的高原觉得眼睛都模糊了。同事在休息时想用精美便当，而他只买了便利店的三明治。紧急电话不断打来，三明治只咬了一口，他又匆忙回到工作岗位。或许现在辞职去做研修部的教练是更好的选项，对职业发展也有好处。但当他看到患者亲笔的感谢信，又感觉自己的工作充满意义。稍微累点没事儿，忙活了一整晚，高原总算是下班了。我开始饿了。他到了东京千代区的神保町，对他而言，经过一晚上的辛苦工作，他想吃的肯定是肉。现在是该吃汉堡还是牛肉饭呢？还是去那家烤肉店吃上一顿吧。现在还不是饭点，店里人不多，打扰一下，我现在可以点烤肉吗？当然可以。高原在纸上写下了自己想点的菜。他很想吃排骨，但一个40多岁的女士独自在烤肉店点排骨，似乎有些孤单。或许改点里脊肉怎么样？但最后他还是按照自己的心愿点了。他选了一份牛舌和一份排骨，还点了服务员推荐的锡纸烤大蒜和辣白菜，开始了他一人烤肉的新体验。大蒜先放进烤箱里，随后高原铺上3片厚牛舌，肉变色后，他就配芝麻盐吃起来。经过一夜劳累，享受烤肉是件很幸福的事。吃一口肉，仿佛心被牵动，芝麻的香气使牛舌更加美味，越吃越觉得难以抗拒，与商务人士的午餐相夹杂。独享这顿早餐烤肉，实在没比这更幸福的了。这会儿五叔也加入了，看表情明显饿坏了。五叔刚到就忙着要了碗排骨乌冬面，辣度有1到9级挑，听说泡菜辣度是1级，五叔直接挑了4级。烤炉上的排骨也烤好了，搭配米饭，绝了，这才是极致的享受。店员建议他用菜叶把肉和烤软的大蒜包起来一起吃，烤至软化的大蒜，果不其然，跟肉真是天作之合。高原尝试用辣白菜代替大蒜，风味完全不同，但都同样美味。五叔的4辣度排骨乌冬面也上桌了，呼噜呼噜的把浸满汤汁的乌冬吸入口中，马上就能尝出来。汤是慢炖排骨熬成的，碗里的肉块很大，炖得特别软烂。一边吃面一边喝汤加肉，五叔的乌冬面很快就吃完了。
五叔那边吃得火热，高原则在享受烤肉的宁静美好。他在菜叶上铺了点米饭，又加了2块排骨和辣白菜，这丰盛的美食马上能补充能量。工作再累也行，只要能享受这美味的肉，回家睡个好觉就行。明天戴上老花镜还得继续努力。看高原吃的那么香，我的烤肉欲一下子就被激起来了。不好意思，来份里脊和米饭。软嫩的里脊蘸满芝麻盐，再把肉和米饭一口吃下去。这是叔叔吃烤肉的固定流程。刚才的乌冬面汤不能浪费，泡点米饭，变个辣排骨汤泡饭，这就实现了从乌冬面到米饭的碳水接力。本集五叔要讲的是一位裁判的故事，他是相扑比赛的裁判，主持的都是重大比赛，但他也有烦恼，因为选手动作太快，他经常看不清。这种情况今天已多次发生，同事们总觉得他情绪低落。这次他因工作需要去外地，就到了一家相扑馆，已经准备好的计划，对方却总挑3拣4，弄得他胃疼都要来了。可他又不能说不做了，只能把计划重新搞成白纸，为了大家能接受而再调整。每天上午训练场的厨房都被超多食材，因为这些相扑选手胃口真大，通常裁判都会跟着一起吃午饭，但今天他心情挺复杂的，想自己去吃个饭，饿了，他决定步行去车站前。选餐对他来说特别开心，年轻时常来这儿吃，婚后就少来了。这儿的章鱼烧味道不错，可是一个人吃挺孤单的，或许就随便吃个炸猪排套餐好了。但最终他选了这家洋食小馆。这家餐厅在祁玉县川口市，欢迎，请这边坐。菜单上的美食种类繁多，价格亲民。他正在挣扎，不知道该点什么。旁边桌的菜上来了，这让他更加犹豫。他正要举手叫服务员，没想到被五叔抢先了。五叔点了胡椒塔塔酱汉堡。好的，马上就来。你好，我来点菜。我要这个。好的。他回头看了5次，想看看那位先生点了什么。这家餐厅的菜实在太多了，他很关心别人的选择。他点的菜很快就上了，一大盘，看着就让人馋。五叔尝了口加了胡椒塔塔酱的汉堡肉，得说胡椒和塔塔酱搭配的很棒，叔还真是头一遭碰到这调味，搭米饭吃挺新鲜的。厚厚的猪排因为裹面包糠炸的，所以特别酥脆，一咬皮儿就想脆，里头的肉又多汁，这让叔挺感慨，要是年轻时候能吃到这么棒的肉就好了。裁判的餐也上桌了，米饭搭配味增汤成了基础，大盘子里摆着炸虾、煎蛋、汉堡肉和海胆奶油可乐饼。服务员给了个小提醒，这些菜味道挺重的，建议先不加酱料，试试味道，首选汉堡肉，这肉汁十足，真让人欲罢不能。一直陪伴着相扑选手一起用餐，他好久没吃过这样的美食了。接着尝尝炸虾吧，酥脆外皮下是极鲜美的味道。五叔已经在吃洋葱烧肉了，这味道是尝汉堡的完美助力。裁判尝了几口卷心菜沙拉，接下来是重头戏海胆奶油可乐饼。他一尝就知道自己输了，海胆味道完全胜出。他给菜加了点酱汁，搭配盘中自带的塔塔酱，味道醇厚又不失爽口。这2种滋味仿佛相扑选手在口中展开一场精彩的较量，真想为这位厨师颁发奖章。叔叔一口气把米饭吃个精光，这些虽看似普通家常菜，却有着家里做不出的风味。最后来碗味增汤顺顺味，看似没吃多少，其实正好，但因为是油炸食物和酱料，所以确实给身体增加了不少能量。他从未想到家附近西餐厅的海胆这么美味。最后剩的汉堡肉得和半熟煎蛋叠在米上，再淋上一些酱汁，搭配米饭一起吃最香。虽然大家一起吃相扑火锅也挺好，但独自享受美食更有滋味。谢谢招待。吃过饭后他心情好多了，下午的工作也能好好准备了。他回到了相扑馆，发现力士们正围着看视频。原来最近大家都很喜欢桑拿浴的艺人的视频。五叔今天的探店地点位于东京台东区东上野。本集要讲的美食家是一位在桑拿中心工作的小姐姐，她叫油香里。休息时候，她常带着大毛巾到公园练习，练上好几小时。工作时间一到，她就会准时到岗，用自己的名字卡片打卡。今天是她期盼已久的一天。换完衣服后，她开始整理衣橱，接着为每位客人准备干净的衣物和毛巾。基本准备做的差不多时，麦格先生到了。他们俩上了天台，乡里展示了他刻苦练习的成果，但麦格先生似乎不太满意。他说如果算得上合格的话，不止脸，连脚都能感受到暖蒸汽。
看来邮箱里的技巧还有待提高。原来挥动毛巾也需真心之举。麦格先生带来了他自己以前的毛巾，他因为肩伤告别了常规工作，现在转行做拍摄体验桑拿的艺人。他决定把毛巾送给邮箱里练习，空闲时邮箱里用那条毛巾练习。他拿了一桶水步入桑拿室。我是下午3点开始赴，则山峰的新塘邮箱里，请大家多多照顾。加了一勺水之后，房间的温度马上升高了几度，然后他就拿起毛巾开始挥舞。扇了一会儿大风，他还得逐一照顾桑拿房里的客人。扇完麦格先生，接下来是我们的五叔。看五叔的表情似乎挺享受的。蒸完桑拿，五叔就来到了食堂。除了生姜烧肉这类菜，五叔对菜单上的熏制咖喱产生了兴趣。熏制咖喱是如何制作的呢？他本打算点猪肉泡菜，但改点了熏制咖喱和火腿蛋。此时邮箱刚下班，感到肚子饿了，他决定换衣服后去食堂。这儿的茶水和酱料可以自取，想吃就自己去台上拿。五叔发现这个熏制酱油挺特别的，于是又点了炸火腿和串儿试试看。熏制咖喱和火腿蛋先上桌，五叔马上就闻到了熏制的香气。米饭拌着咖喱，没想到咖喱的味道居然会被盖过。一品，熏制味道更浓郁了，真的挺有意思。手和嘴似乎都忍不住了。这时候五叔的炸物也上来了，他随手抓了旁边的酱油倒了上去。猪肉串特别好吃。五叔桑拿后浑身是汗，这时候吃串儿正好补充能量。后厨刚炒好香气四溢的生姜烧肉，肉片那么大，吃起来很过瘾。刚做完高强度劳动，流了好多汗。生姜烧肉咸淡适中，补充流失的盐分，青椒的微苦搭配甜辣酱，味道绝了。这就是这里的生姜烧肉特别好吃的秘诀。美味的菜和肉是对自己辛勤劳动的回报。吃几口肉，再来块小腌菜，再搭配一碗热腾腾的味增汤，瞬间让人感觉全身轻松。沙拉旁边的通心粉给乡里带来意外的惊喜，他一直很喜欢这个。五叔这边的炸火腿也很赞，外酥里嫩，非常多汁。五叔转头一看，自己还多点了普通的火腿蛋，这又来一遍。五叔突然记起熏制酱油，决定淋在蛋火腿上试试。鸡蛋半熟，非常嫩，一下就滑进嘴里了。真的，别小看，熏香跟煎蛋火腿的搭配真挺好。两个陌生人同桌享受这美食，这可是美食爱好者的幸福时光。吃完咖喱之后，五叔把剩下的火腿蛋夹在米饭上，再淋上熏制酱油，就变成美味的熏制火腿蛋盖饭了。五叔这种创意真是聪明极了，把最后一串炸串也吃掉才是最完美的。五叔的一天，用桑拿暖身，美食暖心，真让人的生活过得风味十足。几大口米饭下肚，今天这顿真是吃得很满足。谢谢招待。邮箱里差不多吃完了，最后是猪肉片裹青椒，这味道宛如桑拿食堂的特色。吃了这个后，他也想成为店里最有名的员工。今天的生姜烧肉格外好吃，因为特别加了爱意。感谢你的招待。工作一结束，邮箱里就给外甥打电话了。一个男孩走到食堂门口，这个社区是专门为小孩做饭的。门口广告写道，将有一场亲子试吃活动，小孩免费用餐，大人一份只需200日元。男孩拍下了广告，临走时，一位路过的老伯捡起了他掉的钥匙。谢谢您。回到家的男孩直接上了楼，他已经习惯了家中无人的感觉。家里没大人，他的饭常常是外卖，简单一顿，米饭、肉饼、鸡蛋，再加瓶冷矿泉水就成了晚餐。白天那位老伯的伴侣已经去世了，所以他天天都是一人在家，晚饭就吃超市买的便当，再喝瓶冰镇啤酒。老伯每早上香后就出门逛，但其实也不知道去哪好。有时遇见邻居，因为不怎么聊得来，就总躲着不一起玩。这时一位女士过来跟他打招呼，她在儿童食堂工作，老伯的伴侣以前常去那儿帮厨。女人邀请老伯次日到儿童食堂参加活动，但老伯却拒绝了。女人坚持明天会在儿童食堂等他。老伯回想老伴曾多次邀请他去那里吃饭，他却从未去过，也许这是个机会。于是在活动当天，他终于去了。男孩也到了，两人恰好在门口碰面。此时食堂还没开门，他俩被叫去当志愿者了，把胡萝卜切片和猪肉一起炖，鱼肉切片后裹上面包糠炸一下。这鱼是附近渔民送的，特别新鲜。有新志愿者来了，那是井之头五郎先生，麻烦了，请多照顾。五郎本来是来送货的，不小心也成了志愿者。他自己说压根不会烹饪，大姐总能为他找到合适的岗位，只需把这堆菠菜分装进纸杯里。本来这活儿挺复杂，但五叔做着做着觉得还挺有趣。
厨房里的鱼肉也炸好了，客人就要到了，大家都忙着做最后收尾。来这儿的客人大多是家庭，志愿者也有专门的就餐区。那边的男孩和老伯也饿了，肚子叫了。这儿的椅子桌子都挺小，这位高个叔叔坐这儿挺逗的。老伯先尝了猪肉炖萝卜，尝起来跟他老伴的手艺一样，虽淡淡味道绝了。他曾以为再也尝不到这味了，没想到这里的厨师都保留了这个味道。萝卜炖得完全入味了，而且一入口就能化开，特别适合配米饭一起吃。从叔叔那笑容就能看出他有多喜欢这口味。虽然汤看着简单，只放了油豆腐和裙带菜，但却有浓浓的家的味道。男孩平时总是外卖，对家里做的菜格外喜欢，吃得很投入，因为是自己动手做的，感觉味道格外美，连盘边的卷心菜丝也不放过。然后试试炸鱼，蘸着大家做的塔塔酱，这酱真是味道浓郁，特别合叔的口味。五叔又加了些酱汁，这味儿更适合成年人了。最后尝尝五叔自己做的芝麻菠菜，明显是简单的菜，但吃起来挺精致。孩子们纷纷去盛饭，叔叔看着也兴奋起来。旁边一桌，一家4口共进晚餐，男孩等着爸妈回来，他们一家3口还要再来吃。今天这顿饭1分钱没花，3人吃的都很满意。爷爷还会在来吧，肯定还会来，拜拜了。老伯想知道围裙哪里有卖的，他打算常来帮忙，早听老伴的一起来就好。男孩爸爸快从韩国回来了，机场的空姐都爱美食。本集介绍的是空姐小野，尽管空姐们身材管理严格，但她们对美食情有独钟，每次下班后都聚在更衣室讨论这次旅行又品尝了哪些美味。空姐小野今天仅吃了午饭，她打算忍5小时，晚上好好犒赏自己一顿。工作时小野心里总想着美食，有时候下班后她会去吃成吉思汗烤肉，去福冈那次她也尝了不少火锅。这次五叔到访的是出云市岛根县，第一顿就吃了荞麦面，加了葱花、紫菜和辣白菜，淋上了壶中的酱汁。我尝了一口，原本面上放着一个生鸡蛋，把面条和配料拌匀后，味道真的挺好的。店里到处都是吸面的声响，然后添点山药泥，让面条更加滑嫩，味道比之前赞多了。五叔吃完拎包就走，接着他得去另一家吃荞麦面，这回吃的是热汤面。五叔也是头一遭这样吃，把葱花、蒜泥和萝卜泥全都倒进来，再浇上大量的酱汁，这味道跟刚才吃的不一样了。先吃几口面，再喝些热汤，感觉整个人都暖和了。眼看6点下班时间快到了，小野最后1个小时就是盯着时钟，想到一会的蒜香烤肉，川端就兴奋不已。他突然被叫去帮忙，一落地就抵达出云市，拿着行李直奔酒店。小野累得直接躺床上了，肚子也饿了，那就去吃饭吧。他换成平时的衣服离开酒店。出云的招牌是荞麦面，但现在觉得它不够冲击。路上看到了卖关东煮和鱼料理的店，可都不合心意。直到他发现了一家饺子馆，欢迎来到，请随意选座。一听到煎饺子滋啦滋啦的声音，就觉得更饿了。这儿还能吃到麻婆豆腐和炒米粉呢。五叔也在，他点了水饺、煎饺，还有炒米粉呢。这顿饭简直是碳水的狂欢。咬一口煎饺，浓郁的大蒜味立刻扑鼻而来，饺子皮煎的香脆可口，水饺的口感别具一格，皮嫩滑，还可以喝到汤。炒米粉加了丰富的蔬菜和肉片，吃起来一点不粘牙，反而觉得特别爽口。不好意思，能给我来份饺子、什锦饺子和普通米饭吗？这家店的饺子都是现点现做的，店主手脚特别麻利。五叔发现小野只点了饺子配米饭，他觉得小野挺酷的。小野首先试了普通馅的饺子，一口饺子配一口米饭，简直绝配，让他饥肠辘辘的肚子顿时满足了。饺子里还加了不少大蒜，也有助于补充体力。什锦饺子填料更多样，沾点醋吃味更佳。小野觉得可以一直吃下去。叔叔偏爱醋配胡椒的调料，这样饺子味道有增辣，辣油质量是饺子的关键。五叔用勺挑起一个饺子，稍加一些辣油，接着整个吞下，味道确实不错。五叔又额外点了一份什锦饺子，今天既有荞麦面也有饺子和米粉。五叔今天摄入了不少碳水化合物，但对他们而言，饺子只是配角。看着五叔调的酱汁，小野也索要了一个碟子试试看。果不其然，这将让饺子更美味。他以前都不知道这种方式，得把这招告诉朋友们。他将继续努力工作，飞往更多地方尝尝当地美食。这一餐小野花了1350日元，又是吃得饱饱的一天呢。
本集五叔介绍的是自行车手藤村，因为要参加大赛，他只好住进官方安排的宿舍。宿舍里不能用手机，还好房间条件不错。他的室友是前辈后藤先生。藤村近来状态挺好，顺利通过了半决赛。如果他能在决赛中再赢，他可以从出道到现在一直保持不败。五叔因为要见客户，所以迟到了，特别急。然后他看到此地可以租自行车，但没想到骑不了多远就没电了，还得把车推上这么陡的坡，真是自找麻烦。晚饭后，藤村在和几位选手闲聊，这时他才知道，如果决赛不夺冠，后藤前辈将不得不退役。他才50多岁，还得养家糊口，不知道将来靠啥过日子。难怪他赛场上那么焦虑，连晚上也难以入睡。最终藤村还是赢得了冠军，但他见到后藤前辈的脸时却高兴不起来。离开宿舍后，他看到手机收到了后藤前辈的信息，他希望藤村能成为全国最佳，这让他终于舒了一口气。心情一松，马上觉得饿了。赛事终于结束，今天就好好吃一顿吧。五叔这次来到了一家炸猪排店，店铺坐落在东京府中市白戏台。这里不仅供应猪排饭，还有蛋包饭、关东煮以及乌冬面等美食。五叔心意已决，专程为吃猪排饭，而这地方恰好也是藤村庆祝个人成就的选择。五叔选择了上等里脊肉猪排，藤村对这里非常熟悉，他常点招牌的草鞋炸猪排。这个名字的由来，这块猪排和草鞋一样大，大片猪排裹上面包糠，丢进油锅里，等油炸的时候，他就去回复粉丝的留言。这份定时还有米饭、小菜和汤，在最中央撒上一勺酱汁。他在比赛时无数次想过这一口，猪排外酥里嫩，一咬即出汁，这一口立刻让人食欲增强。感谢耐心等待，这是上好的里脊肉。五叔先尝了蘸了萝卜泥的味道，一吃好吃的让他说不出话，油分恰到好处，肉汁特别多，炸的也正好，炸的刚好，肉没变柴。五叔试了试旁边的芥末酱，既然尝出这种味了，就得在猪排上撒些盐，蘸芥末吃。这搭配小时候他绝想不到。藤村吃猪排的时候要配米饭，觉得特别踏实。五叔却喜欢是新法，先撒盐，再加柠檬汁，最后还要点上点芥末，味道层次更丰富了。五叔觉得这是最强的炸猪排味道。藤村尝了尝，撒点盐吃吃看，但他更爱那种浓浓酱汁的滋味。到最后只剩2块猪排时，五叔终于尝起了酱汁。套餐里的咸菜很有特色，味道酥脆独特。眼看这顿饭接近尾声，他们俩开始收拾残局，以为已经吃完，两人默契又点菜。您先请，不好意思。五叔来份生牛肉，配生蛋和洋葱的上等牛肉，味道正合五叔的心意。把它和剩米饭拌一拌，味道真不错。藤村选的是培根奶油温泉蛋意面，蛋黄炒开后均匀裹在每根面条上，好吃的让他直接拿筷子夹起来吃了。这顿饭是牛肉搭配猪肉，五叔觉得自己吃得太过瘾了。这期五叔介绍的是卡车司机瑞希。瑞希平日里开着超酷的大卡车，负责运输海鲜。他性格超好，工作时大家都喜欢他。我好累，我得吃点啥。幸好他之前在便利店买了奶油面包，这是卡车司机的常态。这面包采用当地鲜奶制成，口感柔软，味道浓郁，适合体力劳动后快速恢复体力。吃的时候，瑞希会回顾最近的工作，想到能挣够生活费，他就特别有动力。我已经吃饱了。开车时，瑞希借唱歌消解孤单。他在红绿灯前等待时，突然看到五叔开着他的小宝马。相较于自己的时髦大货车，瑞希觉得旁边的那辆小车真的很萌。这次五叔的目的地是千叶县里的香取市，他也是首次见到这么花哨的车，所以特地摇下窗户多看了几眼。瑞希到了千叶，顺利完成了交货。之后他去了小商品超市，他超喜欢那些闪闪发光的装饰品，可以让他的卡车看起来更加夺目。有空的时候，他还会和其他司机聊天，大家一起分享好吃便宜的地方。饿了，肚子咕咕叫了。听说附近有个超好吃的荷尔蒙套餐，既然饿了，就开车去看看吧。这家店虽然旧，但对司机而言是个避风港。欢迎，请随意坐。瑞希刚好选了门口的座位，正巧五叔也在，应该点什么好呢？正在犹豫吃啥，猪肉、西红柿、鸡蛋的美味煮定时看起来挺好，还是麻婆豆腐更吸引人。他也在菜单上发现了同事推荐的荷尔蒙套餐。五叔也正犹豫这个，但他又想着是不是该选秋刀鱼套餐或是椒汁面。
碰到个这么犹豫的人真难得。不好意思，决定了吗？请来一碗广东面吧。我懂了，抱歉。来份猪肉泡菜炒鸡蛋套餐吧。菜还没上呢，叔喜欢四处张望。今天开了好久的车，他真的感觉挺累的，所以当他看到瑞希的背影，就明白女司机的辛苦。虽然五叔先点的，但瑞希的先端上来了。我开动了，一大口菜塞进嘴里，口感扎实，略带微辣，超适合配饭。接着来一口增味汤，那治愈感觉让人马上就安心了。平时工作忙，没空自己做，能吃到这种现做的大份套餐真棒。这时候叔叔的广东面也上桌了，虽说是广东面，但广东好像没这种面。我开始吃了，稍微一搅拌，叔叔就迫不及待地吃了起来。那秃噜秃噜的声音让人胃口大开，每根面条都均匀裹上了酱汁，配料丰富。选这道菜真是聪明的决策。但正当他吃完那颗小鹤唇蛋时，他呼叫了服务员。原来他想再加点炸鹤唇蛋和纳豆煎蛋。鹤唇蛋外裹面粉油炸的，味道比想象中的还要棒，再淋点酱汁，味道更佳。小朋友肯定会爱这道菜。纳豆煎蛋的纳豆量真大，分割时还能看到拉丝。瑞希那边的餐快吃完了，但似乎还觉得不够，他竟然又额外点了煎饺。他喜欢调酱油、醋和辣油做蘸料，这种米饭加饺子的组合真是日本人的最爱。他们把饺子视作配饭的佳肴，而非主食。叔的碗里面条快吃光了，只留下了配菜，盖在纳豆煎蛋上，变成广东风味的煎蛋。鸡蛋松软，充分吸收了酱油味，调味出奇的好吃。叔的这顿饭就这么完美收官了。瑞希把盘子里剩下的猪肉泡菜炒蛋全都扒拉到米饭上，一粒米也没剩，看得出他这顿吃的挺满足。我吃饱啦。等五叔和瑞希吃完饭出来时，外面已经黑了。五叔这时才意识到瑞希就是白天那辆花哨卡车的司机。瑞希一上车就把所有的灯都打开了，就这样开始了一段闪耀的。这回五叔要带咱们认识的美食家，是家里经营神社的节目。他爸爸感觉肚子不舒服，想让他一个人去处理事务。这毕竟是节目第一次独自代表神社参加新房地赈济，因为神社是自己家的，所以一年365天都得忙，连旅行都没办法，真的挺累的。早知如此，当初毕业直接去公司工作，该多玩会儿。他一路上都在试着背地赈济的台词，但还是说得不太熟。到了现场，发现缺东西，他去问地产公司的员工，那员工说自己只是临时帮忙的，节目也是替父亲来的，两人都不太懂行，这可咋整啊？房主似乎也在犹豫是否要挑别的日子举行地赈济，节目认为好日子难遇，所以他提议大家一起去商店街买所需物品。于是他们3组分头行动，他为了买竹子，在街头巷尾找花店，结果意外碰到一家印度餐馆。要是休息时候，真想好好享用一顿咖喱。回到住处，他先换了身干净衣服，接着他们开始进行仪式。五叔恰好经过，目睹了这一幕，他注意到本该用的竹子竟然被不锈钢杆替代了。虽然这场地赈济没那么正式，但房主还是很高兴。仪式完，节目累得全身没力气了，饿了。他记得刚刚走过一家印度餐厅，就决定去那吃。节目翻看菜单，自己点啥好呢？选咖喱搭配素食，还是南印度小饼？节目觉得今天应该犒赏自己一下，点2种咖喱也挺合适的。我要一个特别午餐，随便选2种好了，来一份肉糜咖喱和鸡肉咖喱，并给我一份馕。锅里的咖喱都是提前做好的，有客人点了就分小份加热，但馕饼是现做的。我开始吃了，节目秋撕了块馕，在2种咖喱中各蘸一蘸，也各尝了一下，味道十分特别，让他感到惊喜连连。每种菜都不怎么辣，很易接受，口味对他来说刚刚好。午餐中还有炸鸡特供，这炸鸡看上去和日式炸鸡不太一样。节目有点疏忽，以为咖喱不辣，炸鸡也同理，现在只能靠沙拉缓解辣味。五叔因为饿了，正找地方吃饭，恰好走进了这家印度餐厅。菜单上全是五叔没尝过的菜，他开始犹豫不决，最后点了个素食餐。等菜时，五叔打量店内装潢和客人，装修很有印度风味，隔壁2个女客也是印度来的，看来这味道挺地道。这时候节目正吃着另一种不太辣的鸡肉，很符合他的口味。五叔的素食也上桌了，他选的套餐里的饼挺小的，2种咖喱都是蔬菜和香料做的。我开始吃了，五叔果然懂享受，他没直接吃饼，而是先用勺子试尝了下咖喱，没想到咖喱里居然加了莲藕和萝卜，然后他才撕了半个小饼，蘸了咖喱后品尝了一口。五叔觉得这味道有点像吃到了有嚼头的芝士蛋糕，这小碗汤放了不少香料，辣味酸味并存，让人胃口大开，正是五叔爱的味道。
还有一个小碗装着红色略稠的东西。老板说是印度腌菜。这回五叔和节目俩人动作一致，都留了一勺试试。这口味跟五叔所制的腌菜完全不同。节目尝了一口，感觉全身暖洋洋的。不到1分钟，两人就把外套脱了。看来这辣味还挺劲爆的。五叔再次拿了块脆饼，撒了些咖喱，就咬了一口，吃起来像是在享受点心，口感类似蘸梅子酱的鲜贝，确实挺让人欲罢不能的。只是吃起来容易碎，挺尴尬的。难怪印度人喜欢用手进餐。这小碗里的是印度酪乳饮料拉稀。喝完后，节目就把米饭倒进盘子里，接着把咖喱倒进去，开始做最后的收尾工作。五叔做的和我一样，但他额外加了辣腌菜和酸奶，还说越搅越好吃。能遇到这么正宗的印度餐厅，真是赚到了。饭后，老板还专门为节目泡了杯热茶，看着很像奶茶。五叔静静地享用着碗里的酸奶，感觉像是被洗涤了一样。原本以为五叔会就此打住，没想到五叔还有胃口。本期由五叔带来的美食家是漫画编辑西奇。自从他入行以来，首个项目便是管理知名漫画家的连载作品。他也挺高兴的，因为他本来就很喜欢这个老师。3个月不到，他为了催老师的稿子忙得焦头烂额，已经超过了截止日期好几天。他连老师家都跑去催稿了，没想到老师竟然悄悄离开了小院。他只好在街上四处寻找老师的身影。意外的，在一家漫画店里，他偶遇去买漫画的五叔。最后编辑告诉他，可以去小酒馆看看。老师特喜欢那种小巷的居酒屋。果不其然，酒馆老板说，老师1个小时前来过，因为没做就换了别的店。五叔刚挑好漫画，搞定工作就饿了，肚子饿了，找个店吧。叔得赶紧找家餐馆解馋。另一头，店主说，最里面有位漫画家在喝酒。西奇和主编冲了进去，没想到居然遇到孤独的美食家的久住老师。您知道老师最近常去的那家店吗？接到消息后，主编留下来喝酒。西奇急忙去找老师，但他时机不好。老师刚在这吃完饭，说要回去继续工作。他一整天奔波，看到桌上的空碗盘，他的肚子也不由自主叫了起来。他给主编打电话，说自己也会立刻回去紧盯老师完成创作任务，但主编建议他不要去，相信作者和耐心等待也是编辑必备的素质，长时间等待还可能给作者带来压力。五叔找餐厅恰好来到这里，他决定在这家店吃晚饭。西奇看他进去，也决定这里解决晚餐。在这略显寒冷的季节，叔想吃点炖菜。不好意思，炖鸭蝶鱼套餐1份。好的。西奇在浏览完墙上的菜单后，点了照烧鸡肉套餐。这还是他第一次来这种非连锁的小店。不一会儿，老板就给他们俩送上了小菜。我开动了。西奇先尝了醋鸡蛋，味道比以前吃过的任何鸡蛋都好。叔叔先选了芹菜，虽然经过腌制和煮制，但口感依旧脆爽。接下来是洋萋菜，这道菜西奇只在当学生时校园餐厅吃过，已经差不多忘了味道。叔叔点的套餐很快就送来了，1份米饭，1份料很多的味增汤，还有一大块鱼肉装在长盘子里。叔叔先尝了鱼肉，味道非常地道，鲜嫩可口。尽管汤色看起来很浓，但吃起来却意外的清新。他正想吃的就是这种炖菜，里面加了油豆腐和自家蔬菜，白菜既脆又甜。其实这不仅是汤，更像是一碗炖菜。寒冷天气，一口下去心都暖和了。西奇点的鸡肉也在准备中，看那热气腾腾就知道一定美味，赶紧趁热切一块送入口中，嘴里立刻被香气充满。把汤汁浇在米饭上，这甜辣酱汁让米饭变得好吃多了。然后尝尝盘子里的意大利面，裹满酱汁的甜味真棒，土豆带着松露的香气，旁边的豆腐扎小菜也很赞。西奇决定下次超市必买一些。这时叔的鱼肉只剩1点了，他急忙把盘中食物扫光，显然是要继续加菜了。他果然一伸手指向了身后的黑板，点了份年糕，打开盖，一股浓浓的红豆味扑鼻而来。这种年糕得扯着吃才够味。这时西奇馆的作家也交了稿，可以出来喝杯啤酒了。五叔一见到他就兴奋异常，原来很早以前他就迷上了这位作家。各自孤独的美食家迎来第12集，也是本季的收官之作。想要再次见到五叔，得等到元旦特别篇了。本期五叔带来的美食家故事是关于游轮船长钟挺的。这份职业要求他长时间在海上工作，难免感到寂寞。他常利用机会与船员们交流。明天他们的船将在横滨短暂停靠，钟挺本想借此机会组织一次聚会，但似乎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计划，最终无人陪伴他共进晚餐。
今晚的菜单是炸猪排和奶汁烤菜。他回想起昨日的蒜泥烧鸡肉，虽然部下们吃得津津有味，但这些越来越迎合年轻人口味的菜肴，让他看着就觉得胃里不舒服，难以下咽。在这里，唯一能慰藉他的是与家人的视频聊天，尤其是与孙子祥太的交流，总让他感到无比幸福。与此同时，五叔也在横滨。随着元旦的临近，他已将所有工作安排妥当，只剩下最后一项任务。看来年末岁初都能好好休息了。距离下一份工作还有段时间，正好赶上肚子饿。他决定在附近找家餐厅先解决温饱问题。中庭也难得地下了船，赶到饥肠辘辘。尽管肚子饿，但他在想应该吃什么。昨晚开始胃就不舒服，铁板烧肯定会加重不适，中华料理又不够清淡。他突然想起年轻时曾去过的一家店，那时他还是新手船员，是老船长带他去的。这时五叔已坐在吧台边，中庭也恰好走了进来，服务员安排他坐在了吧台。这家店以新鲜鳗鱼闻名，五叔对此颇感兴趣，不停地伸长脖子往里看。中挺不太记得当年在这里吃过什么，只依稀记得船长推荐的鱼料理。今天他是选择金枪鱼还是竹夹鱼呢？烤鱼似乎也是个不错的选择，红烧猪肉看起来也是这里的招牌。最终他决定点一份金枪鱼3吃刺身和鸡肉豚锅，饮品则与五叔一样，选择了乌龙茶。五叔点的黄油烤芋头馒头先端了上来，因为内馅烫口，五叔小心翼翼地吹了几下才敢品尝。这是他第一次尝试这样的口味，内馅热腾腾而外皮冰凉，这种对比口感令他感到新奇。中庭点的刺身也迅速上桌，口感丰腴，搭配芥末和酱油更加美味，这正是他渴望的味道。由于是砂锅炖煮，保温效果佳，上桌时还在滚沸。五叔对这里的特色鸡蛋颇感新奇，服务员指导说要把蛋黄戳破，与打发的蛋白混合后盖在猪肉上食用。五叔遵从建议，发现这样吃竟有日式寿喜烧的风味，而且鸡蛋的口感轻盈，让他忍不住想再浇上一些肉汁，这样的美味与米饭简直是绝配。五叔吃得津津有味，让中挺也感到羡慕。他们看起来年龄相仿，为何五叔的胃口如此之好？更令他惊讶的是，五叔还有新菜上桌，一份炸过的白薯，外层炖煮后汤汁浓郁，虽然与套餐中的白薯沙拉有些重复，但对五叔而言，两种烹饪手法各有风味。中庭点的鸡肉豚锅也准备好了，浓郁的鸡汤中煮着肉和各式蔬菜，温暖柔和的味道让他的胃感到舒适。锅中还有粉丝和鸡肉丸子，丸子带有脆感，似乎是混入了软骨制成。在冬日里享用这样的火锅让他感到安心。比起船上年轻人喜欢的料理，他更偏爱这种传统风味。与中挺不同，五叔面前摆满了各式碗碟，他更愿意尝试未曾品尝过的美食。最后他将所有配料混合，端起砂锅大口享用。看着五叔吃得如此满足，中挺也感到饥肠辘辘。鸡肉锅最后来碗拉面如何？请给我来碗拉面。尽管五叔已经吃饱，但看到中挺锅里的拉面还是忍不住嘴馋。他打算完成2024年的最后一份工作后，再去享用一碗拉面。这用鸡汤炖煮的拉面口感温和，连中挺都忍不住称赞。再加上大蒜酱油，味道更加香气扑鼻。饭后散步时，他收到船员的短信，说找到了不错的下酒菜，邀请他明天一起聚会畅饮。他感到很开心，原来自己并未被年轻人遗忘。随后他走进一家电影院，没想到又遇到了五叔。想知道五叔上次在电影院为啥一直摇头说不行吗？那是因为他本来计划好12月29号完成最后一个订单，就能安安心心等过年了。没想到对方又给他安排了新活儿。果然年底给自己立 flag 是不行的，也不知道自己到底多少年没好好休息过了。这次他要负责把一个又大又重的胶卷送到八王子。第二天，也就是12月30日，五叔开着那辆有点矮的小汽车出发了。路上他还在想怎么过新年，说不定去泡个温泉，再吃点好吃的，挺不错。想到这儿，肚子突然就饿了。肚子饿了，工作还没做完，咋整？五叔决定先忍着，等到了八王子再说。开车的时候顺便看看路边有没有好吃的。这家意大利餐厅看着还不错，五叔几乎没犹豫，直接坐到了餐桌边，看着旁边桌的顾客点了一堆招牌菜，五叔又开始纠结了。听见旁边小孩说这里的餐点可以点半份，五叔也学着点了一份。莫扎瑞拉和凤尾鱼披萨很快就端上来了。这披萨很薄，芝士和酱汁特别浓郁，
服务员还给他送了辣酱，说把酱浇在披萨上，味道会更好。五叔试了试，搭配起来还真不错，这辣味就是他喜欢的那一种。紧接着，服务员给他端上了一黑一白2份意面，白色的那份是奶油培根味的。比起叉子，五叔觉得自己更喜欢用筷子，吃起来嘴唇上会沾上很多白色的酱汁。黑色的那份就用叉子卷起来尝尝，之所以是黑色，是因为用了乌贼汁制作的。这下五叔的嘴唇又变黑了，想起辣酱配什么都好吃，他又往意大利面里加了一点，这味道一点不比乌贼汁差。五叔这一顿完全是碳水配碳水，最后碗底的那点酱汁也舍不得放过，必须用勺子全部刮起来喝下去。吃完饭，五叔赶紧把胶卷送了过去，想着这一年的工作终于结束了。五叔伸了个懒腰，决定开车去世田谷找个地方泡温泉。可放映设备工作室的老板突然跑了出来，说自己有点急事，想问五叔能不能去一趟长野县的饭田市。五叔显然很为难，但最后要送的货还是绑在了他的车顶上。五叔自己也很不明白，为什么每年都会变成这样。开了很久的车才到，五叔下车后感觉身体都僵硬了，可到了地方一问，收货的人居然不在，听说是去喝酒了，而且这人脾气暴躁，喝了酒之后就更麻烦了。但这批货除了他没人敢收，本来挺简单的事，最后又变得麻烦了。开了这么久的车，五叔又累又饿，2条腿都快走不稳了，肚子饿了。他开车在城里到处找吃的，最后看上了这家烤肉店。他现在就想吃这种能快速补充能量的食物，可能还没到饭点，店里没什么客人。这家店的菜单很丰富，有牛舌、牛五花，还有少见的羊肉。看到菜单上有猪肠和生猪肠，五叔好奇他们有啥区别，就问了服务员。服务员解释说，猪肠是先烫过的，生猪肠只有大肠，猪肠则包括胃袋、大肠和小肠。听完后，五叔点了1份猪肠，1份羊肉，又加了猪脸夹肉和白饭，饮料就选了乌龙茶。等餐的时候，五叔到处看，烤炉已经变色了，像是几十年来客人和肉一起画出来的铁板画。先用牛油把烤炉润一润，店家还送了1份蔬菜，也一起烤了。紧接着好几盘肉端了上来，第一盘必须是五叔最爱的羊肉，这羊肉特别嫩，烤到2面微焦就能吃。五叔蘸了店家给的黑酱汁，味道真不错。确认这顿饭品质不错，五叔准备大口吃起来，接着尝尝烤过的蔬菜，这卷心菜好像比平时更甜一点。下一炉要烤的是猪脸夹肉和猪内脏，肉和烤盘接触发出滋滋声，就像年底聚会的合唱团。只不过五叔的聚会是一个人吃烤肉，他也乐在其中。附赠的还有老板娘亲手腌的泡菜，每咬一口都嘎吱作响，特别爽。猪肠烤熟后，五叔连着米饭一起吃，这一口就让他知道这是好猪肠。口味偏辣的酱料正好对五叔的胃口，再加上蒜头和豆瓣酱，这口味更是没得说。猪脸夹肉很有弹性，嚼劲十足，肉感满满。看到当地客人往酱汁里加辣椒面和醋，五叔这个学精也开始模仿，加了这2种调料后，口感确实更柔和了。干劲来了，一口气把肉都烤了，接着又加了猪五花，这东西简直就是米饭小偷。一大坨肉蘸上酱汁和米饭一起下肚，铲起肉片燃烧胃袋，就是五叔现在的座右铭。蔬菜也一口接一口，根本停不下来。对五叔来说，不管这一天遇到什么困难，只要有美味的晚餐，就能笑着结束这一天，真是超棒的一顿饭。